我的作品的名称叫做《非法捕鱼》，这很清楚了。那我为什么这次会做这样的一个主题呢？是因为我想要在台东这里做一个台东在地的文化的一个主题。我常常看到兰屿的一些报章这个报道，就是在地的那个一些的这个不公平的对待，或者是他们在地很多的飞鱼都已经被外地的人或是哪里的滥捕之下，所以他们已经渔获会越来越少，所以我想用这样的方式来做一个让大家看到这个兰屿的美，尤其是这个甩法的动作，让大家注重他们兰屿的在地的美。这个部分就是上面的人头雕像，是代表目前所过仅存的几位老人家，啊，还有后面我挖空心思，为什么老人家去挖空心思？我是用这样的方式去雕塑，怎么办呢？他手上拿着一个情人带，就是唤醒现在目前情人也会孕育出不一样的新生命，然后手握陶瓮，是我们最传统的一些陶瓮，里面充满着智慧。如果不把握住这些东西的话，也会跟着流失，是这样子的。所以我雕塑这种作品是主要是要唤醒现代年轻人，苏醒吧。守住祖灵，对，因为这个柱子就是我们的那个房子的一个主要的一个支柱，也是我们心灵的一个支柱。从这个祖灵柱下来到这个旧，然后我们的房子在这一次的台风的摧残啊，我们好像有一个外力的东西啊冲到我们的房子里面，所以我在这个地方裸了一个空，变成一个抽屉啊，好像一个外物把那个玻璃给打破了的那种感觉的。啊，然后我的抽屉那边还有做一些那个类似我们下大雨倾盆大雨，那个这一次的雨势实在是太强了，很像是用倒的。不管在巴布亚新几内亚，在南洋这个区块，有很多高沙泳队死在那边，没有被族人去招魂。那翅膀族人是希望他们能够，这些亡魂能够借由翅膀能够飞回台湾，飞回部落，自己的部落。那其实我是借由我们杜兰部落的一个神话故事，就是说老人家相信你如果一死在他乡，就是你可以去祈求祖灵赐给你一对翅膀，让你的翅膀能够带着你灵魂飞回部落。那我是运用这样的一个神话来把这个作品呈现出来。人家都一直以为说羽毛是在做一个装饰用，但是对我们原住民来说，羽毛就是它有很大的一个含义在，就是代表着地位、权力、荣誉啊，就是成为一个真正的勇士的话，才会有羽毛，而不是像青年那时候都还不能带上这个东西。寻找的过程里面，我觉得山猫就是我们台湾族讲的木稿哦，它在我们台湾族里面就是在山上哦，常常会碰到这样的植物，那也是我们的蔬菜类的一个主食啊。那为什么会选择它来做这次的创作题材？就是我感觉到这个木稿这个过山猫，它的那种成长的那个力量让我觉得很强大。跟一般植物有点不一样，虽然都是在发芽，但是我们每次看到它就是长这个样子。它会不会长大？它会长大，但是速度很慢。那相对的，在我们原住民的文化传承里面，也是在这条路走的人也是没有多少人，感觉上也是走得很，大家都走得很辛苦。那是我们是不是说我的作品是不是需要
大家艺术家的帮忙，也就是说，我希望在我的作品里面能跟这些艺术家们有一个很好的互动。